凉州馆中与朱判官夜集，唐·岑参。弯弯月出挂城头，城头月出照凉州。凉州七里十万家，胡人半解弹琵琶。琵琶一曲长堪断，风萧萧兮夜漫漫。何夕暮中多故人，故人别来三五春。花门楼前见秋草，岂能贫贱相看老。一声大笑能几回，斗酒相逢须醉倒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弯弯的月儿升起，悬挂在凉州城头，皎洁的月光照亮整个凉州。凉州方圆七里住着数十万人家，这里的胡人半数懂得弹琵琶。一曲琵琶曲令人肝肠欲断，只觉得风声萧萧，长夜漫漫。河西幕府里有我很多老朋友，老朋友分别以来已有三五春，如今在花门楼前又见到秋草，哪能互相看着在贫贱中老下去呢？人生一世能有几回开怀大笑，今日相逢斗酒，人人必须痛饮醉倒。